人和我。那是蜀景的重中之重。你身为赵家家主、益州景王，你居然用如此重要的东西与他交换。于我而言，有更重要的人要保护。梁居礼，于家法于律法，你都罪不可恕。啊！先家法处置，再送官府。 哎，三郎媳妇，你说话不算话！我都已经招了，你还打我呀！啊！哎，别打！别打！是人不言，是杨家主子啊！谁打？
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变的呢？王俊，与白胜相关的一切，除了被警官府带走的那些，其他的，全都销声匿迹了。要不，向牛将军打探一番？他没有告诉我，说明他不想让我插手。通知所有人，让他们一定看好职工和话本，近些时日一定多加小心。是。还有事？五娘子已经5日没吃饭了，她还是想见你。小的怕她万一出什么差池，你对牛家不好交代。会不心疼自己吗？玉远，我会让他们都付出代价的。二爷的事，我已经知晓了，也按照杨家家规做了决断。将其逐出杨家族谱，送交官府处置。除了勾结外人毒害于我，他还交代了是如何拉拢宗亲，中饱私囊。但是莹莹劝我说，这不是宗亲们的错，是杨二爷利用家规蛊惑大家。莹莹，你把你跟我说过的话跟大家再说一遍吧。是。
立规矩是为了让人行有法，坐有度。杨家100年之前立下的家规，确实让杨家兴旺。可是100年过去，有些规矩已经不适用了，它反而会成为阻碍杨家发展的陈疴旧疾。茵茵认为，今日与其跟大家追责论罪，不如釜底抽薪，改革新规。大家觉得呢？是问责，还是革新？革新，自然是革新好，革新。好，那就革新。我大病初愈，改革一事心有余而力不足。故请茵茵担任杨家主事，协助大郎改革杨家陈规，以整杨家家风。大家可有意见？我等但凭夫人做主。茵茵，今日起，杨家委你任主事，整顿家风，改革行商制度，一顺杨家生意者，你要谨慎行事，以杨家兴衰为己任，莫要负了杨家众人之期望。茵茵谨遵夫人教诲。这是杨家生意内信，你说好？是。见过季主事。
为什么我什么都没有？他与你不同，他为人真诚，做事光明磊落。成王败寇罢了。若今日成事的是我，故事将会为我而写。牛五娘年少不幸，忍辱负重，计谋无双，果断决绝，终成大业。说是与我阿娘签和丹针，丹针热闹，从来都与他无关。我阿娘心死了，便不愿再清醒过来。可我不懂，我心死了，你们便一同与我陪葬吧。你要干什么？夫君，我们便是在此签下婚契的。你口口声声说要对我好，可是你的心里只有季莺莺。是她不肯嫁给你，你为何要来折磨我、囚禁我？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我的心里只有你啊！你我二人已走到这般田地，你还演这出戏，有什么意义呢？哎！怎么会有这么个女儿？用自己的命去布局，这么多年一点长进都没有。既然赵修元是冤枉的，那他更是废物。这么容易就被女人算计了，能成什么大事？那可要再等等吧，先把手头这点事儿处理完。等他们赵家人凑齐了，一起送。五娘路上也不会孤单。也别说父女一场，我不疼他。赵修元谋杀牛五娘，已被牛家卫囚禁。赵家如今仅靠赵老太爷勉强维持局面。但用自己的命拖人下水，也是他牛五娘子能做出来的事。你的意思是，赵修元是被冤枉的？他在这个时候杀牛五娘，对他没有任何好处。他为何要这样做？而且还坐在大庭广众之下。我只是想不明白，这牛五娘子是为了什么，会如此决绝？想不明白就别想了。你与他不是一样的人，
自然也想不明白他的心思。三郎的事，我已经去信，让我娘家帮忙斡旋。阿爷和二弟来信说，除了斡旋订单，也会在长安尽可能找人为三郎求情的。如今朝中只说此事是疑案，要抓三郎问询，并非是定了罪。多谢夫人，多谢大郎君。现在都是我们自己人，你还要叫我夫人吗？难道你真的肯与三郎就此和离？阿佳，现在职工流失的数量越来越多，若再这么下去，对我们益州锦业都会有极大的影响。我想亲自去趟绵州，知己知彼，方能对症下药。不行，现在这种境况，你不能出门，你就好好待在益州城。绵州，大郎去吧。是，我定会查清楚。那有劳阿兄了。哎，大郎，其他人也就罢了，但是陈李两位大师傅，就按他们的要求先请回来吧。咱们从吐蕃接了很多订单，眼下正是用人的时候。是。季术士，门外有人教我把这个交给你。季娘子自己想要的东西，还是自己拿吧。季娘子要的东西，还是自己去拿的好。啊，走。哎。是何人来的信？是陈三郎说时节到了，如果要染水红丝，该去采染料了。哎，你俩走慢点。别，你怎么出？这不是英英的衣服吗？哎，怎么那个时候突然喊我们上山采染料啊？是啊，因为英英要见一个人，一个可能有危险的人。英英怕有人抓到那个人，更怕有人抓到自己威胁那个人，所以她请我们来，帮她一个忙，让我们来调虎离山。调虎离山？调哪个？离哪个？哦，英英，嘘。好，没想到居然有一天是你来捂我的嘴哦。英英之所以把这件事情告诉我们，是因为信任我们。哎，不止如此，我觉得若有人问，就说国舅爷在此长安；若打扰了国舅爷的雅兴，国舅爷肯定不客气。你确定这样说，你阿爷不会打人？他以前会打我，现在不会了。他相信我，他相信我做的一切。他相信我知道什么时候该用上这个身份。那咱就走，采染料去。等一下，我们先商量一个对策。一会儿啊，我一半的人。此山是我开，哎，此树是我栽。哎，若想过此路，那爷就打断他的腿。你这一点也不押韵呢，没有气势哎。不押韵吗？打断腿给他打歪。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别来了，别来了，快！腿给他打歪。另一半的人悄悄地前行，越是这样，越能引起他们的怀疑。
说吧。杨静兰人呢？您所料不错，杨静兰故意出现在宜州城，就是为了引开咱们在宜州城的人手。她走之后，她的那个江湖朋友就出现在警官府附近，想来才是真正拿了东西走的。我问的是他人呢？咱们的人还在追。那他那朋友呢？也在追拿，但他们的逃亡路线已在咱们的掌控之中，他们逃不掉的。我牛瑾杀伐半生，怎么就养了你们这么群废物？3日之内，我要么见到东西，要么见到人头。牛瑾欺瞒节帅，秘密与南诏勾结，走私共劫，先后同南诏清平关、南诏白王盛丰泽暗通款曲，桩桩罪证，皆在此中。
请邪帅明察。鸳鸯，鸳鸯，阿兄，怎么样？绵州警方可有问题？绵州警方已经人去楼空了。
我今日过来是因为赵家是织锦大户，赵家的工匠也是我益州锦业的一份子。事关整个锦业生死，唇亡齿寒，一损俱损。你曾是飞花会会长，现是杨家主事，余家同盟。如果赵家再助你一臂之力的话，锦业3大家族都会跟你并肩作战。即便没有我这个锦王，这日后的益州锦业也会为你所掌控。你打算何时召集他们？越快越好，最好明日。好，我赵家一定到。我替益州进货，多谢赵家主。既然不能陪着你前行，那就送你上青云吧。这样至少我一抬头就能看见你。把祖父叫来，有要事商议。牛将军说过，关于锦业，还是由我做主。有多少工匠抵达南诏了？已经抵达南诏的有408人，还在路上的有125人，有宁死不屈者13人，避免他们自戕尚未启程。按照王爷的标准，1等工匠有75人，其余的都为2等工匠。其实也够了。杨静兰和6部的人正在四处打探你的消息，不如早日返程吧。今日刘瑾又拒绝了跟你合作。他会同意的，不着急。先借他这个宝地养养伤吧。如今白王爷来了，这该如何是好？来都来了，大家会会吧。哼。赵家或许不会来了，要不我们先开始。诸位掌柜，张刺史正在追查已经丢失的工匠，可如今城中还是有工匠不断失踪。官府人手不够，怕顾及不过来，所以此事还需我们各家互助，共度难关。你既然当这个头，把我们呼唤过来，想来你心里有主意了是吧？我是建议近些时日，将职工都聚集在一起，聚集在各家的警房之中，不得外出。张刺史也答应会为各家分派兵丁把守。将职工聚集在一起，还有官府的保护，那歹人便不敢轻举妄动了。这倒是个好主意呀。但是买卖怎么办呢？收丝、购料、买卖、货运，这毕竟要有人出去才行啊。于掌柜说的是，除此之外，严禁职工外出。那岂不是说我们还要负责他们的吃喝拉撒？这需要钱呐。关于采买，我是想由各家挑选人手，组成一支统一的队伍，在官府的保护下进行采买和售卖。至于为此事花费的钱，
我的确没有办法解决。但我们织锦可以为了丝线花钱，为了纹样花钱，为何不能为了人花一些钱呢？有了工匠，才能有真正的蜀锦啊！如今我们危难关头，唯有携手并进，齐心协力，方能渡过此关。我杨家将以身作则。我余家愿听季娘子安排。赵家愿听季娘子安排。哦，赵老太爷，其他恩怨暂且不算，在这件事上，我赵家愿和诸位是一条心。我等愿听季娘子安排。多谢诸位掌柜。柳老徐将军，抱歉，是我来晚了。不，你来的正是时候。诸葛，你要不跟我们走吧？警官府不能没有人，说好了的，活的你管，死的我管。行吧，那你跟我平平安安的啊。你还要留着命去长安考状元，到时候我和高兄还指望着你这个诸葛状元来关照我们呢。你要是真获了罪，我的人生就有了污点，这个状元就当不成了。懂了，我一定会清清白白的回来，要平平安安的回来。知道了，还是这么啰嗦。薛将军，走吧，走，出发，走了。这前路难定。这个故事或许可以这么编：杨静兰刺杀白王，南诏震怒，劫掠益州城，讨要一个说法；而牛将军呢，驰援益州，打败了南诏的进攻，保护了百姓，还劝说南诏跟大唐之间交好。你说这么大一个功勋啊，还有谁会质疑将军啊？就算是节度使，他也不会。至于将军之前犯下的那些小过错嘛，也就不值一提了。白王的意思是让我的兵扮成南诏兵，然后自己打自己。本王只不过是一个闲散王爷，没有什么兵马，所以还是希望牛将军可以自给自足，自力更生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